什么情况才能让77岁的史泰龙雷霆暴怒，端着喷子大开杀戒？一切都要从一对退隐的特工夫妇说起。大家好，这里是正经电影会，欢迎收看2025年最新电影《警报站》。乔伊是中情局最出色的特工之一，5年前却消失得无影无踪。原来他在执行任务时遇到双重间谍劳拉，一番交手后，两人互相欣赏，一见钟情，随后双宿双飞，过上了神仙般的眷侣生活。几经辗转，二人来到波兰，在一个小镇上定居。这天早上，劳拉让乔伊准备一下，中午要和邻居去附近的度假村，这是他们每个周末的必修课，装作普通人和周围的邻居相处。 Joe has OCD. 而为了更加符合普通人的定位，劳拉特意为乔伊安排了强迫症。酒过三巡，女邻居邀请乔伊陪她去树林里走一走，一起同行的还有度假村的不少游客，一群人说说笑笑，相当惬意。这时，不远处突然传来一阵轰鸣声，接着就冒起浓密的黑烟，一架小型飞机坠落在树林里。酒店里的劳拉看到了树林里升起的滚滚浓烟，心里顿时有了不好的预感，马上拿出卫星电话发出一段指令。而乔伊和游客们则顺着声音找到坠落的飞机。女邻居说自己是护士，可以帮忙，和乔伊一起上前查看情况。2名飞行员都死了，乔伊看出他们死于枪杀，看来飞机里曾经还有另一个人的存在。而飞行员的后颈处有一个特殊纹身，乔伊马上明白了这群人的来历，让所有人赶紧返回度假村。女邻居注意到飞行员手里还握着对讲机，他们的对话此时已经传到了遥远的中情局。通过声音比对，上司很快认出了乔伊的声音。乔伊看出飞行员有些异样，直接用刀插进他的肚子，然后在胃里一阵翻搅，掏出一个塑料袋包裹的物件。这时，一队车队悄然靠近，将乔伊几人团团包围。为首的老黑哥完全不讲道理，听到女邻居用法语说话，便一枪爆了他的头，又把枪口对准了乔伊。乔伊认出了老黑哥，他同样是一名特工，和自己身处2个阵营。于是他表现得很淡定，说自己是美国人，只是一名普通的游客。但老黑哥还是没有打算放过他，可他又怕开枪累着自己，便让手下的雇佣兵解决掉他。乔伊虽然隐退多年，但身手丝毫没有退步，在茂林的树林快速奔袭，借助地形和树木的掩护，和雇佣兵展开厮杀。但无奈雇佣兵的人数太多，乔伊不敢拖大，只能边打边跑。好不容易抢过一辆越野车，可还没开上50米，便被密集的火力逼着撞了树，再也无法启动。乔伊没有继续逃跑，而是静静地躲在越野车后面。这时，有个雇佣兵骑着摩托车过来查看情况，被躲在暗处的乔伊用枪托放倒，随后抢过摩托车，冒着枪林弹火朝着树林深处驶去。老黑哥让雇佣兵继续追击，但雇佣兵是为了赚钱，看到死了那么多战友，有些心有余悸。而前方是一片未知的树林，谁知道哪里会冒出一颗子弹，要了自己的命，所以不敢继续向前。老黑哥只能朝树林喊话，威胁要杀掉乔伊的妻子，随后安排几个雇佣兵留在这里看守，自己则带人返回度假村。酒店里的劳拉自然听到了枪声，知道乔伊发生了危险，但房间里没有任何武器，她便砸碎卫生间里的镜子，用毛巾包好交给邻居，给他当做武器使用。可邻居看着威猛，实则是个怂蛋，劳拉只能让他躲进床底。随后，劳拉摘下假发，换上作战服，把所有能证明自己身份的物品全部毁掉，躲在房间里伺机而动。没过多久，3名全副武装的雇佣兵悄悄进了房间。劳拉藏在暗处，一枪一个，将进来的人全部干掉。与此同时，在一个安静的木屋里，一个老人惬意地坐在沙发上，享受着透过窗户射进的和煦阳光。而这时电话响了，是中情局打来的，让他前往度假村干掉乔伊。老人叫做龙叔，曾是中情局的一员，如今已经77岁了，本该是享受儿孙满堂的年纪，可为了给儿子买车买房，还是接下了这个活，乘着直升机前往度假村。乔伊在树林里发现了这架直升机，便一直跟着他，最终来到附近的小镇上。
看到龙叔住进了旅店，乔伊没有返回度假村，而是砸开旅店对面的房间，简单吃了一点东西，便把电话打给了中情局的上司。他想知道到底是怎么回事，可上司却表示自己毫不知情。乔伊只能告诉上司，他已经拿到了飞行员肚子里的 U 盘，虽然不知道里面是什么，但肯定对中情局很重要，否则老黑哥不可能出现在飞机坠毁现场。如果上司想要拿回 U 盘，那么必须保证自己和妻子的安全。上司想拖时间等龙叔动手，可乔伊却告诉他自己已经知道龙叔来了这里，让上司通知他来和自己见面。乔伊又给妻子打去电话，告诉他目前的情况，让他一定保护好自己。随后约好见面地点，便挂了电话。龙叔开始了行动，先是去了被乔伊砸开的房间，里面却空无一人。而当他返回旅店时，乔伊正端坐在他的面前。龙叔和乔伊是老相识，先是相互客套了几句，又给乔伊倒上一杯酒，庆祝久别重逢。但乔伊知道龙叔的目的，端着酒杯没有喝，而是向龙叔打探 U 盘的秘密。龙叔说自己也不知情，只是奉命行事。喝完杯中酒就进了卫生间，在针管里吸入了毒药。可当他走出卫生间时，乔伊的手枪已经对准了他，龙叔只能交出针管，看着乔伊一脚踩碎。这时外面传来了刹车的声音，全副武装的雇佣兵已经将旅店团团包围。面对这样的情况，龙叔丝毫不慌，淡定地喝完一杯酒，从沙发上拿起一把重型沙喷子，另一把则交给乔伊，两个老伙伴再次并肩作战。随着房间门打开，3名雇佣兵已经到了楼梯口。龙叔没有丝毫犹豫，端起沙喷子就是几枪，吓得其他人再也不敢上楼。另一边，雇佣兵已经控制了度假村，把里面的游客当成了人质。劳拉悄悄来到一名雇佣兵的身后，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将其放倒，先是安慰人质，随后把尸体扔到了楼下。雇佣兵听到声响后马上赶来，很快发现了尸体。有人大着胆子上楼，可下一秒也变成尸体滚了下来。众人愣了几秒，不敢再贸然上楼，而是分散阵型将这里包围。劳拉从黑暗中窜出，用一套丝滑小连招瞬间干掉4人，但很快被人从身后用枪指住。劳拉没有慌乱，慢慢扔掉手里的枪，然后假装投降，抱头起身，紧接着从头发里拿出一把匕首，趁对方不备，再次发起猛烈进攻。可不管怎么说，劳拉也是女人，更何况双拳难敌4手，被赶来的其他雇佣兵制服。另一边，乔伊和龙叔还在和楼下的雇佣兵对峙，场面陷入僵持状态。就在这时，老黑哥来到了楼下，见雇佣兵不敢上楼，顿时火冒三丈。队长赶紧解释，他们的火力太猛，自己的人不敢轻举妄动。老黑哥一听就笑了，老子花钱是请你们来这旅游的吗？于是让队长带头上去。可还没等他们走进去，老黑哥就拿起冲锋枪一阵扫射，将几人全部射杀。随后威胁众人，如果不敢战斗，就是这个下场。剩下的雇佣兵被老黑哥的举动吓到，不敢再违背他的命令。楼上的龙叔见老黑哥到场，知道强敌来袭，假意和乔伊聊天，趁其不备，将一管针剂扎入他的体内。乔伊瞬间懵逼了，明明说好的合作，怎么能出尔反尔呢？龙叔没有理会他，抄起沙喷子击中马路对面的电线杆，顿时整个房间瞬间陷入一面黑暗当中。老黑哥知道乔伊和龙叔很可能在黑暗中突围，自己绝不能给他们任何机会，于是命令雇佣兵打光所有子弹，就算毁掉整个建筑也要抓到2人。自己更是拿起一把榴弹枪，对准窗户就开了3枪。在一番猛烈的射击后，墙体上全是窟窿。雇佣兵们趁此进入旅店，龙叔和乔伊早有准备，凭借精良的装备将进来的雇佣兵一一射杀，也伺机寻找着机会往外面跑。只见龙叔扔出一枚威力巨大的手榴弹，墙体瞬间被炸出一个大洞，乔伊也被震倒在地， U 盘掉落在地上，他想捡起来，却被龙叔一拳放倒，只能眼睁睁看着龙叔带着 U 盘离开。与此同时，劳拉遭到雇佣兵的拷打，让他给乔伊打电话。劳拉假装屈服，用自己的卫星电话输入一串指令。雇佣兵头子很警觉，让劳拉发出信息前先给自己查看，见没有问题便按下发送键。可下一秒，附近就发生了爆炸。劳拉趁机迅速起身，抢过机枪，疯狂扫射，放倒多人，最后只剩下一个雇佣兵头子，两人以命相搏，招招瞄准对方的要害。劳拉被匕首刺中腹部，雇佣兵头子也中招倒地，最终被劳拉用匕首抹了脖子。再来看看乔伊这边，他将墙体作为掩护，对外面的雇佣兵发出猛烈攻击，最终逃出了旅店，可枪里也没了子弹。乔伊靠着轮胎喘着粗气，老黑哥拿着手枪出现，
他没有对乔伊下手。二人虽然效力于不同的机构，但老黑哥非常欣赏乔伊，更何况现在 U 盘也不在他的手里，希望乔伊能和他合作，一起找到 U 盘。那么 U 盘里的内容到底是什么呢？中情局的人正在密谋，里面藏着可以动摇一个国家主权的秘密，所以多方势力才如此重视。为了将知道秘密的乔伊等人灭口，上司又重新找了雇佣兵，这次派出的是2架无人机，并且打电话告诉乔伊，这次你们死定了。乔伊马上给劳拉打去电话，让他做好被无人机袭击的准备。劳拉将一张桌子推倒，又把雇佣兵的尸体全部堆在上面，自己则藏身于尸体之下。无人机从头顶呼啸而过，热成像系统很快定位到乔伊和老黑哥的位置，对他们发起了猛烈的射击。老黑哥熟练驾驶着车辆，在不算宽广的公路上躲避铺天盖地的子弹，最终迎面撞进一座木屋。劳拉此时同样遭受了袭击，靠着人体肉盾挡住子弹带来的伤害。老黑哥点燃一本书，在房间里放了一把火，以此迷惑无人机的热成像系统。眼看火势越来越大，二人被浓烟呛得喘不过来气，只能冲出房间，对着迎面而来的无人机一阵疯狂扫射，子弹精准命中，将无人机打了下来。而这时，老黑哥突然用枪指住乔伊，原来他并非真心合作，只是想要借助乔伊的能力逃脱中情局的追杀。现在危险既然已经解除，乔伊就失去了价值。然而反派死于话多，一声枪响过后，老黑哥被赶来的劳拉一枪毙命。二人还没松口气，另一架无人机呼啸而至，对着建筑物射出数枚导弹，小屋瞬间成为废墟。而好在二人远离爆炸点，侥幸捡回了一条命。第二天，乔伊和劳拉来到码头，准备坐船离开这里。没想到龙叔已经等待他们多时了。龙叔给乔伊打了毒针，知道他现在已经是强弩之末，正打算带着2个叛徒回去领赏金。可没想到龙叔却突然感到一阵头晕目眩，摇摇晃晃地扶着栏杆，接着坐到了地上。原来乔伊曾看到有人栽倒在旅店外，猜测肯定是龙叔干的，所以进入旅店后先是更换了毒针，又在酒里下了药。而可怜的龙叔离开这行太久，早已忘记江湖险恶，所以才遭了乔伊的道。作为多年好友，乔伊不想要龙叔的命，更何况现在他们惹上了中情局，需要强有力的帮手，龙叔无疑是最合适的人选，所以他把解药给了龙叔。最终3人亡命天涯，一起同生共死。